其实目前的风速在苏澳这地方，光是强阵风就已经来到大约17级的等级了。那其实呢，今天这梅季台风现在已经触陆的状况，从花莲出陆之后，在宜兰这边呢，苏澳这边因为偏南，所以影响来说也是非常的严重。而且气象局也已经把这个雨量预估上修到了1300毫米，也提醒民众呢，在这个地方目前苏澳这边呢，很有可能造成一些淹水或者是这个路树跟招牌倒塌的一些情况啊。那这边的话呢，目前的天气状况来说呢，现在的风跟雨的状况呢，也是越来越强劲，可能这个影响呢要持续到晚上甚至是深夜，也提醒民众要特别注意了。以上是现场最新状况，时间镜头还给棚内直播。